疫情推升在家办公还有远距学习的新的趋势，也带动了 NB 需求。宏基董事长就在记者会上面碰到代工厂广达董事长林百里，他就在现场直接的抢货，甚至呢还问已经照三餐要货了，怎么还是缺货呢？让林百里只能无奈笑回，很抱歉，目前还是缺货。他原来不找我们，这找我。代工大厂广达董事长林百里和宏基董事长陈俊胜难得同框，一开口竟然就先求饶。面对我的大客户啊，我还是很抱歉，还是缺货，我缺货好事啊。原来因为 NB 需求大爆发，市场缺料缺货状况相当吃紧，让宏基董事长陈俊胜急到直接在记者会上开始抢货。我们现在缺货缺这么严重，那我们到底有没有照三餐跟广达？不止三餐啊，你看现在在吵。赵三餐被宏基催货，但其实广达光八月 NB 出货就高达630万台，已经是历史新高。八月营收则来到1060.46亿，年增超过一成。NB 产业上下游大厂通通动起来，产能满载，却仍赶不上市场需求。九月份我们收到的订单跟我们现在预期照三餐问候我们的 ODM 30几个%可以出货，那大概还有一半以上是订单就可能要 roll over 到下个月。宏基坦言内部同仁压力真的很大，因为订单目前不止满到年底，甚至已经看到明年，连陈俊胜都大喊史无前例。我们做 notebook 历史以来没见过的情形，坦白讲，我以前做方嘴没见过底面跟 supply gap 差这么大，每个月的出货量都比上个月高。笔电报历史性需求，出货依旧维持高档，恐怕也是大厂们都始料未及。东森台电新闻黄佩刘子腾台北采访报道。